好，看这一脸难以想象的表情，肯定非常刺激。他是挑战的发起人，后面是朋友们扮演的参与人。显然大家对今天的挑战很不看好，不过也只能默默接受。谁能想到好友会如此的不靠谱，浴缸里面放的也不是水，而是香槟、黄油、咖啡、可乐、茶水和酸奶。男子为了保证公平，竟然特意采取了抽签的方式。第一个人对自己的运气很看好，而他抽中的是酸奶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牛奶浴吗？第二人就比较悲惨了，抽中了咖啡浴，这泡完岂不是直接变咖啡？接下来这位小胖子运气不错，选中了可乐浴池，他跳进去捧起一杯水就开始洗脸，怎么看都像是在偷喝。第四个是唯一的女性，她的运气也不错，选中了香槟，躺在浴池中秒变美人鱼玩耍起来。最后这俩人没得选择，但大家都不想用油泡澡。第五人紧张的搓搓手，抽中了绿茶，他高兴的跳了起来。第六个人则是只能选择黄油浴，一副生无可恋的表情，只能说这都是命呀。